黄老师，你好。今年听说这个咱们庙上像在5月初的时候，那个受这个大风影响，好多这个棚子都刮坏了。带我们现在去到里边看一下今年现在挂果情况。行。好，这是咱的龙蟠冬枣，在今年是大风受罪遭遇冻害啊。到目前为止，咱这个龙蟠冬枣这个挂果这个现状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龙蟠冬枣有几大优点。第一，它这个容易做果，丰产性极强。第二点呢，抗逆性非常强，在极端环境下，包括低温，这个高温达到40度，对它的生长没有影响。第三点呢，非常抗裂果，而且不缩果。呢，咱这个龙蟠冬枣的品质极高，它的口感是脆甜香，而且它的维生素 C 是冬枣的1.5倍。